梦露，是我，我把支票给你拿来了。啊，有人跳楼了！李梦露跳楼了！哎呀，真的是李梦露啊！李梦露跳楼了！怎么又跳楼了？喂，谁啊？什么人死了？李梦露小姐自杀了，就是那个刚刚当选三西皇后的大明星。好，我马上过去。哎，在什么地方啊？百老汇大饭店。大人，那里是哪里呀？梦露，梦露，梦露，怎么了？这是怎么了？为什么？为什么呀？你才26岁，怎么就这么想不开呀，梦露？要死，也不能选择这样。你怎么这么想不开？这个世界对你来说才刚刚开始啊！那赶紧送医院呀！人已经没气儿，梦露。什么？你晚来了一步？你是男人，你比我跑得快。李梦露也可能是你推下楼的，
然后你嫁祸于我，来继承我的财产，是不是？我告诉你，刘言，我凤仁美不是那么好玩的，你还想欺负我吗？还想玩我吗？你想跑啊？我跑什么？我什么都不怕。我只是觉得李梦露死在楼下，住在这里已经很不吉利了。报告局长，死者李梦露昨天晚上刚刚获得了大上海三溪影后，然后他从他住的12楼酒店掉了下来，脑浆迸裂死亡。但是他的下身也有大量的鲜血，我们正在调查中。是跳下来还是掉下来？跳下来就是自杀，掉下来呢，两种可能，一种可能是自己一不留神掉下来，还有一种可能就是被人推下来，那就是他杀。目前自杀的证据比较足，有人目睹他，他是掉下来的。局长，我要求对整个大饭店进行封锁调查。好吧，马上行动。走。对不起，等一下。你是电影演员冯仁美？是。怎么了？你也住这儿？这和你有什么关系吗？情况怎么样？我是第一个进来的。我们来的时候门是虚掩着的，注意收集证据。好。师傅，发现一瓶安眠药。情况怎么样了？正在进行调查。这个大明星为什么要住在这儿呢？他有自己的花园洋房，有自己的家。这你们可能就不清楚了，这是上海滩。上海滩的许多社会名流、名门望族，还有当朝政要，都习惯包租这个饭店的房间。上海滩当红的女明星、歌星、著名的舞女，也都是这个习惯。女人们嘛，靠的是男人，而有权势的男人为他们包租好的大饭店，这是他们身份的象征。这可是上海滩顶级的大饭店啊，不是一般人能包住得起的。局长，又发现大量安眠药。安眠药，很明显啊，又是一起自杀。你们说这电影明星都当得好好的，为什么非要自杀呢？这也怪了啊，这上海滩的明星自杀成风啊。你们看，经我手上这已经第三起了，前年是那个叫艾霞的明星，去年是阮玲玉，今年是民国26年，是这个李梦露。曾天，你是我的徒弟，经你手的案子已经上千个了，说说你的想法。房间的门是虚掩着的，阳台的门确实是打开的。房间里面发现了大量的安眠药，又没有搏斗的痕迹，
从现场看的确是自杀，这似乎也符合明星厌世或者是人言可畏而造成的习惯性自杀。但是我要说的是，但是我们在李梦露的尸体上发现她的下身有大量的血迹，这个是非常的奇怪，至少来说我们之前没有碰见过。应该是正常现象吧。你们想啊，从这么高的楼上跳下去，下身出血很正常啊。局长，我们还是等等法医的鉴定吧。我请求对全楼的住客进行一次全面的登记调查。不行，动静太大了。局长，光就这个门虚掩着来说，一定有人进来过，不管这个人是不是凶手，至少他看见了李梦露死之前或者是死之后的情况，这对我们来说非常非常的有帮助啊。我觉得能到这儿来探望李梦露的人可不是一般人呢。什么意思啊？他一定是个有身份的人，这么高级的大饭店不是谁想来就能进得来的。自杀，就是自杀，非常明显吧。我相信我多年的经验。自杀现场拒绝采访。我是记者。哎，你们，我是记者。哎，小姐，你是干什么的？我是记者。啊，把他赶走。哎，别，你听我说，我有线索，真的，我有线索的。你有什么线索？啊？不是现在这些记者都疯了，什么话都敢说，哪来的线索啊？有什么线索？嗯，我告诉你，自杀就是自杀，明星喜欢自杀，自杀也喜欢明星，知道吗？把他赶走。我真的有线索。喂，你们怎么都不？你是哪家报社的？你好，我是新闻报的，我是过来采访李梦露死亡事件的。谁让你进来的？我是这个酒店的常客，他们都认识我，就让我进来了。这是我的名片。对不起，小姐，我们这儿不接受采访，请您离开。老赵，请他走。好。哎，你们。对不起，小姐，您还是先回去吧。啊，哎，你等一等，你让我跟你们探长说几句话。对不起，我们探长已经说了，现在不接受采访，您还是先回去吧。喂，这是我大学毕业第一次采访，第一次采访就被你们赶走了，一点面子都不给吗？喂，你们怎么都不？结论已经出来了，是自杀。阴暗逼迫是我们侦探的天职。我有事情。哎，那不行，我的包场时间还没到。我退钱给你。桑天，是你呀？知道吗？李梦露死了。我看报纸了，太可惜了。你是为他的事来的？
之前你跟我提到过他，你觉得像李默露这样如日中天的人会自杀吗？你怀疑是他杀？李梦露是他舅舅把他从青岛带到上海的，他一到上海就进了大都会办的舞蹈学校，他的悟性很好，很快学会了各种交际舞，然后就领了舞女的营业执照。他很纯洁，从来不和舞客出去玩，跳了大概有半年的时间，有一个叫刘笑荣的电影编导到大都会的实景拍一场戏，是他发现了李梦露。刘笑荣，一个电影编导？对，就是这个叫刘笑荣的叫李梦露去明星剧社和电影厂去当演员的，然后李梦露就离开大都会了。在他离开大都会不到一年的时间就出名了，然后就有了上海滩最豪华的百乐门舞厅，我就转到百乐门舞厅了。那之后你们俩有没有见过面呢？见过几次，不过都是在交际场所。交际场所？什么地方？上海滩金融大亨的私人派对上，或者是十里洋场阔少爷们办的舞会上。我和李梦露没有什么深交，但是我能感觉到他很反感当舞女这段历史。当然了，当电影明星不知道要比当舞女风光多少倍呢，不像我们天天被各种男人搂搂抱抱吃豆腐，当电影明星就是做人上人。我们虽然也赚钱，但赚的是舞技和身体的钱。李梦露在上海有没有什么其他的亲戚？他有一个舅舅，好像是得伤寒死的。那他有没有什么兄弟姐妹？今天的报纸。师傅，局长刚打来电话让你去他办公室一趟。知道了。师傅。嗯，三天啊，结案报告出来了。好，你看一看。服用大量安眠药自杀死了。自杀？毫无疑问，是自杀。局长，昨天晚上我想了一整夜，我觉得李梦露的死有疑点。这个疑点之一呢，就是那个虚掩的门。门为什么是虚掩的？难道李梦露是在等什么人吗？这个人为什么没有出现？没有出现的这个人和李梦露的死有什么关系？你想想，一个万人瞩目光芒四射的女人，难道就这么轻易地放弃自己的生命吗？我觉得这个案子里面还有案子，一定要查下去。李梦露的下身出血了，我怀疑她是不是生前有要生孕。之前我们查过的类似的案子没有发生过这种现象，这是第一回。所以我在想，前天晚上你说的话不正确，摔下去并不一定就是说他会七窍流血啊。那你说说吧，你准备怎么查？首先第一点，我想亲自查一查李梦露是否怀孕，我要求对李梦露的尸体进行解剖。不行，绝对不行。桑田啊，这么一个美丽的女人已经死了，你还不让她得到安生吗？嗯，
如果没怀孕怎么办？你怎么向他的家人还有他的影迷们交代啊？他的影迷说不定会把我们警局砸个稀巴烂。我不能冒这么大的险。上海的局势现在很微妙，国家的形势也很微妙，不能再惹事端了。既然解剖要冒这么大的险，那么我们还是要查一查他之前有没有看过医生吧。这个可以查。第二件事情，从他的周边关系开始，对他身边的所有的人进行一次排查，尤其是近几年和他接触过，尤其是和他有特殊关系的人，更是要查一查。第三件事情，李梦露死亡的现场百老汇大饭店，我们要反复的勘查，对所有住过大饭店，尤其是近期住过大饭店的人，我需要一份名单。三天，我给你提个醒，李梦露身后的人没有一个是好惹的。什么意思？前段时间被枪毙的那个赵国章，吃官司之前是江苏省政府副主席兼财政厅长。他挪用了江苏财政的钱包养了李梦露，在李梦露身上花费高达150,000美金之多。后来被南京方面查账发现，送了命。临死前他写了遗嘱，遗嘱上只有三个字：李梦露。你想想吧，李梦露身后的水有多深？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更得查个明白了。哎呀，桑天啊，你干了这么多年的探长，怎么还是那股子冲劲儿啊？嗯，好吧，你可以查。谁让你是我一手带起来的呢？不过你必须得听我的，我先给你定一个调子，这个案子可大可小，这是第一。第二，有什么任何线索必须及时向我汇报，不得隐瞒。你还年轻，不怕砸了自己的饭碗，我得靠这个饭碗养活我的一家老小啊，知不知道？我明白。李梦露，你听说过吗？大明星谁不知道？他有没有来你医院看过病？没有见过。大明星李梦露，你见过吗？啊，没见过，但我看过他电影。你知道李梦露在你们这儿住了多长时间？有2个多月。那都有些什么样的人常常来找他？他是个大明星，很忙，找他的人也很多。再说，他的交际很广，很多事情我们确实说不清楚啊。李梦露可是大明星啊，真是死得太可惜了。那么年轻漂亮，她怎么就跳楼了呢？她以前还来我们医院常来看病，出事前的一个礼拜她还来过我们医院，戴个墨镜，包个大头巾，我是在门诊走廊看到她的。你知道李梦露去哪个科室了吗？不知道。梦露，我要写一个剧本，要写你的死。你的死和窦娥一样，是天打的冤枉。我要让你的灵魂安宁，我要用剧本为你昭雪，要让人知道你是不是自杀。我知道你的理想，我知道你对生命的渴望，你是不会自杀的。你跟我过来一下。你是谁？
您刚才自言自语在说些什么？我在悼念我的朋友。您是个编导。你怎么知道？你刚才提到剧本这个字了。你叫什么名字？本人刘笑容。哦，您就是刘笑容。李梦露就是您推荐她到电影圈的吧？当初你在大都会拍戏。是的，我发现了她。本人已经为李梦露编导了五部电影，还为她写了两部舞台剧本。现在我要为他写最后一个舞台剧本了，可是他却不能参加我们的演出了。您很了解他？岂止是了解。那你们的关系很深？李梦露是一个什么样的女人呢？太阳灿烂灿烂的升起，我要混沌混沌的睡了，我要睡了，回去睡觉，痛苦。你喝酒了？什么太阳升起呀？什么睡觉？你要和谁睡觉？你永远不能理解。等会儿，你刚才说的话报纸上刊登过，是李梦露最后说的话吗？你在什么地方听见呢？你是个侦探，可你有什么用？没用。你叫我等会儿，我没有违法，你也没有证据。我要睡了，我要混沌混沌的睡。哎，你站住！我要睡。你站住！师傅，你这是怎么了？我遇见一件怪事。什么怪事？我撞见鬼了。鬼？师傅，你怎么也相信这种事？那会是谁？我也不相信这世上有鬼，可是我明明看见的就是李梦露。李梦露？这怎么可能？就在下边，李梦露死的地方，那对。
对话前面有一个女孩，这就是李梦露。这是不可能的，李梦露现在在警察局的停尸房里。不对，我没看错。那如果这个是李梦露，警察局的停尸房里的又是谁？是啊，停尸房里的就是李梦露的尸体。那这个女孩是谁呢？然后他发现了我注意了他，他就跑了，我追上去，过了一个拐角，他就不见了。师傅，是不是你这几天办李梦露的案子太投入了，神经有点恍惚了？或者，会不会你看到的那个人有可能是李梦露的那个影迷？而他恰好又跟李梦露长得很像。完全有可能，但是怎么会长得那么像呢？除非是一个麻生吧。师父，我查到了线索，我在法租界的济仁医院里查到李梦露死前的一个礼拜曾经到这家医院看过病，有一个护士看见他戴着墨镜和包着大头巾去的，而且医院有人反映说李梦露到这家医院常找熟人医生看病。我查到了李梦露常常到这家叫济仁医院里看病的有三个大夫，他们是何天佑、王玉华、马中海。李梦露死前一个礼拜到我这里来看过病，那一定是见鬼了，我已经有三四个月没有看见他了。你曾经给李梦露看过病吗？我看过。什么时候？有好几年了。他头疼感冒，反正什么病都来我这里看过了。我是内科医生，我们就熟了。可是有人说他亲眼见过李梦露在死之前的一个礼拜来过这所医院。你不知道他看什么病？没有找过我，也没有找过其他医生，那我就不知道了。至于说来看什么病，那我就更不清楚了。你平时和李梦露有过什么交往吗？没什么交往。我们是医生，人家是大明星，上海滩的红人，攀不上关系。那你知道你们医院还有其他医生跟他有什么交往吗？这个我不清楚。李梦露来看病，是因为她怀孕了。怀孕了？李梦露？那他应该看妇科呀，更不会到我这里来了。你等等，我会跟你走的。我警告你，你不回去，我对你不客气。好骗我！我们好像之前就见过啊。我不知道，何医生是不是常常去百乐门呢？有一次我看见你在百乐门和一个舞女拉扯着，正好被我碰见，咱们俩见过两面。还有一次也是在百乐门。看样子罗探长也是常去百乐门的。是，我去过，因为我是个单身，也是个舞迷。李梦露是常常来我们医院看病，她来找过我，看过皮肤科。李梦露死前一个礼拜，有人目睹她到你们医院来看病，你知道这个情况吗？没有听说过。我看见她是迎面过来的，她从我身边走过，然后就从这里拐弯不见了。你叫什么名字？我叫王倩倩。你确定你看见的就是李梦露？探长，我发誓，我绝对不会看错的。即刻检查医院所有的医疗登记。啊，李梦露四个月前来过，是看咳嗽，肺部略有感染。啊，这里还有，李梦露六个月前来过，是看发烧，身体温度偏高，都是内科。还有一年前，李梦露来看过病，是腹泻，上面记录李梦露吃了不洁之物。李梦露看的还是内科呀。
接着查。啊。你有没有看见有个女孩在里边？这女厕所里当然有女人了。你是干什么的呀？我是警察。麻烦你帮个忙，看看里面还没有人。行。不好意思，里面没有人。李梦露还躺在这儿呢，那刚才你在医院看见的女孩子是谁啊？老王，我想对李梦露的尸体进行解剖。不是，解剖李梦露的尸体，有没有局长的批准呢？帮个忙，行个方便。李梦露可不是普通人呐，这可是天大的事情，如果没有局长的命令，你就是借我十个胆，我也不敢擅自解剖啊。李梦露的尸体什么时候转移到殡仪馆啊？按照我们局里的规定，要一个礼拜以后。一个礼拜前，李梦露到济仁医院看病的事儿，看来站不住脚。是不是那个叫王倩倩的女护士看错人了？和李梦露认识的医生我们都查了，都说没有见过李梦露。张毅，咱们去李梦露家。李梦露的家里面一定有她一个礼拜看病的病历，找到那个病历，我们就能证明她是否是怀孕了，进而进一步加大她不是自杀的可能性。窗台上有脚印，赶紧打电话给局里，即刻派人来。是。报告罗探长，屋子搜了个遍，没有发现李梦露的病历，也没有任何李梦露怀孕的证据。李梦露屋子里所有的东西我们已经登记在册，
进屋的那个脚印取证了没有？取证了，窗台上、客厅里，包括楼梯、卧室及书房全部取证。以这里为中心，方圆3公里进行全面的搜索，要注意接到的拐角以及垃圾箱，特别要注意被扔弃的纸靴和被扔弃的婴儿用品。行动！是！行动！行动！师傅，你找到什么了？你看，这是什么？像是婴儿的裤衩。报告罗队长，发现一个婴儿的小背心，是在1公里外的垃圾箱里找到的。这是在垃圾箱里找到的，这是在邻居家的门口找到的，这是一套衣服，这就说明了李梦露的死不是那么简单。